家庭科医师提醒观众，长期吸入空气中高浓度的污染物，例如氟旋微粒、二氧化碳等，不只是诱发气喘发作的重要因素之一，还会刺激肺部造成发炎反应，甚至会增加罹患慢性阻塞性肺病、肺癌等疾病风险。有鉴于此，日本新科技产品 Caltech 光触媒空气清净机不只拥有业界首创的光触媒技术，能迅速分解各类有机物，达到高效除菌和脱臭效果。此外，还能有效消除宠物异味、厕所臭味以及料理油烟等恼人气味，确保安心的生活空间。这个非常的好。其实以前传统的滤网呢，它就是吸附式，它是吸附式在滤网上面。对，这台它的特殊性就是说，它们吸进去的脏空气、细菌、病毒，所有东西都好。它会把它分解掉，分解掉以后它出来就是干净的空气。我们是用光触媒，而且是世界首创的这种技术，再把它给抓住之后把它杀死掉，把它分解掉，没错，所以难怪出来的空气会更干净更棒。不仅如此， Caltech 光触媒空气清净机还透过东京大学测试，证实能不活化新冠病毒达到 99.99%。 此外，设备还搭载了气味感应灯，透过绿、黄、红三种灯号显示，可及时得知空气品质状况，并自动调整净化模式，方便随时掌握环境状况。So this is an odor sensor. Can decompose like any kind of smell, the food smell, the cooking smells, and any body smell and toilet smell. And how about the filter? Yes. Now I show you the filter. Our photocatalytic filter is a washable and reusable. That's the difference with HEPA filter products.Yes. So now, you can just soak on the water for 15 minutes and sun dry and pre-bath. So no hidden costs after purchase. 值得一提的是，与传统 HEPA 滤网不同， Caltech 光触媒空气清净机还使用终身免耗材设计，不止滤网清洗简单，且能将有害物质分解。这意味着无需频繁更换耗材，省时又省钱。观众查询更多详情，请上东森特卖会官网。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